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一部集童幻、玄幻、恐怖、战争于一体的电影《潘神的迷宫》。故事的一开始就是一片阴森，还有恐怖声音在念白。地下王国的公主逃到了现实中，镜头一转，原来是一个小女孩在看书，这就是我们的女主角，暂且叫她多师妹吧。多师妹和妈妈两人，准确的说是三个人，还有师妈肚子里的 baby。 在去寻找多师妹后爹的路上，这时师妈突然泛起了恶心，连忙从车上赶了下来。这时候多师妹的本性犯了，她看到路边有一个独眼雕像，出于自己本能属性加成，她多事的把雕像的眼睛安了上去，并在师妈的召唤下上了车。多师妹的后爹，这个后爹我们就叫他变态狂好了。很狗血的剧情，多师妹并不喜欢这个变态狂后爹，有那功夫多师妹还不如和小虫玩呢。晚上变态狂被叫出去处理事情，但是抓住两人只是在打兔子，可变态男对他们的性命简直当作玩笑，对着傻白甜打兔子的儿子脸上连捅数刀，将打兔子的爹乱枪射死。老夫的玻璃心啊！多师妹和师妈紧紧相拥入眠，可正当多师妹熟睡时，一个小精灵进来了。多师妹也不嫌事多，跟着小精灵就走了。走啊走，走啊走，原来小精灵只是一个小 case， 真正的大 boss 老洋人出现了，一见面便各种拍马屁。他说多师妹原本是地下国的公主，而他则是公主忠实的奴仆。说着说着就拿出一本书，说让女孩完成三个任务。第一个任务，拯救即将枯死的无花果树，她必须要钻进枯树里，把魔石塞进蛤蟆精的嘴里，并且从她肚子里取出金钥匙，才能挽回大树的生命。穿着新衣服的多师妹为了臭美，把新衣服脱下来挂在了外面，终于和癞蛤蟆进行了殊死搏斗。之后多师妹拿到了钥匙，但是新衣服却被雨水泥土弄得脏兮兮的。回到家里，脏兮兮的多师妹被师妈看到，很是生气，罚多师妹不准吃饭。谁知道多师妹不仅事多，脾气还大，心里暗暗下了要回自己国度的决心。多师妹再次跟着小精灵找到了老山羊，这次老山羊跟他说了第二个任务，老山羊给了他一支粉笔，说是可以画出一扇大门。打开任务集的多师妹发现第二个任务被运满了鲜血，这时突然听到门外母亲的声音，母亲怀孕大出血。变态男为了师妈和他儿子的安全，让多师妹搬出去住了，而惊吓过度又劳累的多师妹无暇顾及老山羊的嘱托，在仆人身上睡着了。夜里老山羊找到多师妹，在知道多师妹的情况后，给了多师妹一株人参，多师妹这才安心的继续完成任务。这次的任务是拿到食人魔的匕首，多师妹在墙上画了一个小门，钻了进去。在小精灵的带领下，她看到三个洞口，多师妹在不听小精灵的劝阻，开启了左边的洞，取出了食人魔的匕首。这时候她看到桌子上布满美食佳肴，还有坐在那里一动也不动的食人魔。多师妹忘记了老山羊的嘱托，也不顾小精灵们的拦阻，摘下了一颗葡萄就放进了自己嘴里。正当多师妹沉浸在食物的美味中时，食人魔将桌子上的眼珠子安进了手里，一步一步逼近多师妹。精灵们誓死保护多师妹，最后残忍的食人魔吃掉了两只小精灵。这时的多师妹方才意识到情况不对，在漏斗的最后一秒回到了卧室，看到了虚弱的师妈，她将老山羊给的人参放在了床下。说来也奇怪，师妈瞬间就不疼了。夜里老山羊找到多师妹，他知道多师妹唤醒了熟睡的食人魔后非常失望，让多师妹从哪里来回哪里去。丛林里，变态男带着军队和游击队干仗，游击队自然不是装备精良的军队的对手。战争成功后，军阀俘虏了一个半死不活的游击队员，想从他嘴里知道更多游击队的秘密，但是这个游击队员经历了非人的折磨，还是咬紧牙关，并请求医生把他杀了。善良的医生不忍看他再受折磨，使用药物把他杀了。变态男知道后十分生气，六亲不认的他将医生也杀掉了。师妈知道后非常生气，肚子疼痛无比，生下孩子后的师妈也去世了。仆人知道自己和多师妹没有了靠山，于是他们计划着逃离军营，但却也被抓了回来。变态狂又想虐杀仆人，但却被仆人捅伤并逃出了军营。这时老山羊又找到了多师妹，让他给自己最后一次机会，让他抱着他的弟弟一起来找老山羊。多师妹以为要和弟弟一起回到自己的国度，过上童话中幸福美满的生活，便欣然答应了。多师妹趁着变态男不注意将弟弟抱了出来，谁知道却被军官看到了。多师妹抱着弟弟疯一样的逃跑，终于找到了老山羊。这时老山羊告诉他，他要弟弟的目的其实想用新生儿的血来打开地下国的大门。多师妹听到后后悔了，她宁愿不去那个国度，也不愿拿弟弟的命来交换。看到这里的小编不禁感叹，这个多师妹终于懂事了一回。这时变态男一枪将多师妹打死，抢回了弟弟。可当他逃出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的军队已经全军覆没，被赶来的游击队击杀了。多师妹的鲜血洒到了祭坛上，多师妹回到了自己的地下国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多师妹父母对她
他的考验。故事到这里告一段落啦。这部电影以战争的残酷和血腥为背景，小女孩用自己的善良和单纯在故事的最后取得了胜利。童话、善良、爱是她唯一的武器。